欢迎来到嘻哈乐园。今天呢，各位看到这个什么？这是我们的资讯卡嘛。那相信各位看到这部影片的封面之后呢，就会知道我们真的是二重进化嘛，多了资讯卡，对不对？那这次呢，就是要跟各位说明啦。那我以后呢，会在右上角放一个这个 I 的符号哦。那你们只要点下这个，就看到旁边有没有相关的影片嘛？像这部是不是二重进化，对不对？那我就会放下第一次进化的时候的影片，那就是会有相关影片啦。比如说像我们有护坑系列，可能就会有其他护坑系列的影片，我会放在旁边。那当然下面还是会放，那右边会放，就是让你们更方便去点击去看到我们相关的影片哦。那比如说像我们足球挑战系列，那各位点击右边哦，就可以看到我们足球挑战系列，就是相关系列都可以这样互看。那我就会放在右边，会有一个 I， 各位就可以这样子，像刚刚我这样子嘛，点下来，然后这里就可以点下去看，懂吗？那像现在的话呢，我这部进化在进化里面，现在出现在这上面哦，现在就是现在，赶快点下去看看。如果还没看过的朋友，赶快点下去看。那如果已经看过的，赶快现在帮我在下面留言好不好？留言什么呢？就是我们接下来的影片要来几点发布会比较好。那前面我们固定的一段很长时间都是固定在九点发片，包括这部影片也是在九点发片嘛。那不过呢，接下来因为某些因素以及观众的反应的关系，所以呢我们想要调整时间。不过呢，我们既然有这么多观众，对不对？大家都赶快在下面帮我留言，看看你们希望我在什么时候发影片，以后就是固定几点。因为九点像有的人可能不方便的九点看，可能还没睡醒之类的，或是那时候就有事嘛。然后所以呢，大家可以赶快留言看看哪个时间你最好看到我的首播、哦、就是比如说哦，我可能晚上七点刚好吃完晚餐了嘛，你就帮我留言七点。那假设很多人都留言七点，我就七点发片。假设很多人留言九点，我就晚上九点发片，或者早上九点，请留言清楚。那这样子我们会采取最多人的那个方式，我们以后会固定那时间在那个时间发片哦。好的，那所以大家赶快在下面留言吧，看看你希望我几点首播发影片。好，那我们这部影片就先到这边，记得订阅嘻哈乐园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